大家好，我是西雅图孕妈妈互助会的马老师。今天我要教给大家在美国可以做的2道催乳食谱。这些食材在美国可以轻松买到，操作简单易学，对于妈妈产后恢复和乳汁分泌都非常有帮助。在中国，鲫鱼豆腐汤是最好的选择之一，它既美味又营养。可是在美国没有鲫鱼或者鲤鱼怎么办呢？你可以用三文鱼、比目鱼或者鲈鱼替代。你知道产后为什么要吃鱼吗？蛋白质对于增强和滋养产后妈妈的身体很重要，因为它们提供的氨基酸是生长发育的重要组成部分。鱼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可以帮助分泌母乳，对哺乳妈妈特别有益。同时，这些鱼类含有丰富的 Omega-3 脂肪酸，这是多元不饱和脂肪酸，是人体无法自行合成的脂肪酸，同时也是人体合成各种荷尔蒙以及类生性物质必要的营养素。只有靠食物外来的补充这些油脂，才能让人体的生理机能得以正常运作。当您怀孕时，你的宝宝会依靠妈妈来摄取非常重要的脂肪酸 DHA， 也叫22碳六烯酸，这是一种 Omega-3 脂肪酸。DHA 是大脑皮质、中枢神经系统和视网膜的重要组成部分。DHA 在体内水平的高低会直接影响脑细胞的增殖、神经传导、突触的生长和发育。婴儿离开母体后， DHA 的主要来源是母亲的母乳，因此吃鱼可确保您获得的食物满足您和宝宝健康的需要。现在让我向你展示2个食谱，一粥一汤，健康好喝。菠菜鱼粥，食材5盎司三文鱼、比目鱼或者鲈鱼，1杯菠菜，1/2杯大米，1杯鸡肉或蔬菜汤，1杯水。操作步骤：将米洗净并浸泡30分钟，将鱼洗净切成小块，将菠菜切成细丝，将米、汤和水放在锅中煮沸后，转小火再煮30分钟。煮完米饭后，加入鱼和菠菜，再煮3到5分钟，加入少许盐调味并食用，太美味了。生姜鱼汤，食材有8盎司比目鱼或鲈鱼，切成薄片，6片鲜姜，2茶匙米酒，3杯水。草药9克黄芪、9克党参、4粒枸杞。将所有草药放入3杯水的锅中，煮20分钟，熬成汤，过滤掉药渣。在单独的锅中，将鱼、生姜和药汤放在一起，煮5到10分钟，加入米酒和少许盐，煮1分钟。这样2道美味的催乳粥和汤就熬好了，催奶效果1级棒，你也试试吧。欢迎留言告诉我你在美国用过的效果超好的催乳食品或者食谱吧，我们一起来学习。谢谢观看。